男孩要在一秒内必须找到妈妈，因为他的身后出现了一只猛虎。突然猛虎扑了上来，却被一个黑影拦住，原来是一只黑豹。男孩看准机会赶快逃跑，可谁成想那黑豹根本不是猛虎的对手。小男孩还没跑远，黑豹就被猛虎一巴掌打倒在地上。没有阻拦的猛虎像离弦的箭一样猛追了上去，眼看马上就要追上小男孩了，突然被一群野牛撞翻。慌乱中他还不忘寻找小男孩的方向，而小男孩为了躲避猛虎的追杀，直接跳进了深坑里。本以为一定会死里逃生，可没想到那群被激怒的野牛也顺势冲了下来，还直接把小男孩卷进了牛群中，稍有不慎肯定会被踩死。但更危险的是，那只猛虎还在不依不饶地追杀他，而猛虎不仅仅想把小男孩当作食物，更重要的是报仇。原来在几年前，父亲抱着刚出生的小男孩躲进了森林里，身上只有一朵红花傍身，但猛虎却想要得到它，因为有了红花就可以轻而易举的称霸这片森林。但在抢夺的过程中，男孩的父亲用生命的代价重伤了猛虎，猛虎只能仓皇逃跑。然而他却没有发现山洞里还藏着个小男孩，懵懂无知的小男孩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还独自走出了洞穴。幸好被善良的黑豹发现，为了让他生存下去，就把他托付给了狼群，由狼王来抚养。从此他学会了攀爬、跳跃、急速奔跑和如何对抗凶猛的野兽，也在狼王的庇护下快乐地成长到了5岁。直到这天他被猛虎发现了，睚眦必报的他逼迫狼王交出小男孩，否则就要血洗狼族。这狼族一听就慌了，大家都深知邪恶猛虎的威力，经过一夜的讨论，决定让黑豹带小男孩回到人类世界，只有这样才能躲开猛虎的追杀。为了全族狼的安危，小男孩不得不忍痛告别狼妈狼爸，可没走多远就又被猛虎发现了。小男孩正在疯狂的逃命，因为身后一只斑斓猛虎正在追杀他。为了报仇，他必须要抓到小男孩。然而小男孩却幸运的跳到了野牛的身上，消失在猛虎的视线里。本以为小男孩会死里逃生，但野牛却把他带到了更凶险的悬崖。暴雨让巨大的泥石流倾泻了下来，预知危险的逗号直接跳下了悬崖，还跌进了湍急的河水里。而此时极度愤怒的猛虎把他的怒气直接都宣泄到了狼王的身上，趁狼王放松警惕，一把就把他丢下了悬崖，还霸占了他的狼王地位。然而他做梦也不会想到，曾经的猎物狼孩竟然在不久后要了他的小命，因为小男孩在凶猛的河水里侥幸捡回了一条命。就在这时，一张可怕的蛇皮引起了他的注意，紧接着一条蛇精就叫住了他，他用狼妈的语言蛊惑了男孩，男孩眼神开始变得无神，随后蛇精就开始慢慢靠近男孩。就在蛇精马上要下口时，一条黑熊及时出现并救了他，但黑熊却是个骗子，他救小男孩只是想让他帮自己偷蜂蜜。为了报答救命之恩，小男孩答应了他。经过小男孩的不懈努力，黑熊已经攒到了足够多的过冬蜂蜜，还和小男孩成了最好的朋友。直到这天，黑豹找到了男孩，为了确保他的安全，他必须要带男孩离开这片森林，但小男孩却十分抗拒。突然一只大手抓起了他，还强行带他去了另外一个神秘的地方。小男孩被困在一个神秘的山洞，突然出现了一只大手，原来是个巨大的金刚。他告诉小男孩，只要替他拿来人类的红花就可以放过他，但小男孩根本不想接近人类，果断拒绝了他。但金刚怒了，如果不满足他，他就会把小男孩吞掉。就在这时，黑熊闯了进来，还骗他说自己有创造红花的办法。小男孩则趁机赶快逃跑，眼看马上就要逃出洞穴时，突然被一只猴子发现了。猴王震怒，派出了猴子大军来追捕男孩，因为这是唯一得到红花的机会，猴王决定亲自出马。他把男孩堵到了洞里，还把狼王被杀的消息告诉了他，想骗他留在这里制作红花。小男孩伤心至极，他必须要逃出去来替狼王报仇。靠着复仇的决心，他拼命地躲过了猴王的追杀，并且在最后关头让猴王永久地埋在了废墟下。小男孩则侥幸活了下来，但转头他就冲下了山，因为他知道自己和一个成年猛虎的力量悬殊有多大，他必须要有武器。于是他来到了人类世界，还偷走了一把致命的红花，但万万没想到奔跑时不小心将红花的碎片洒落到了地上，一秒就形成了巨大的火灾。小男孩拼命地跑回了狼群，但卑鄙的猛虎却蛊惑大家说他带来了灾难。眼看周围的动物都被大火吓得瑟瑟发抖，小男孩一把就丢到了火把，而这也恰恰中了猛虎的奸计。眼看小男孩失去了武器，猛虎突然扑了上来，却被棕熊拦住，但他终究不是猛虎的对手，一口就被咬成了重伤。这只狼群也冲了上来，很快也纷纷被打倒。而
此时的小男孩想到了绝佳的办法，他疯了一样向后奔跑，猛虎也随即追了上来，还把他逼到了绝境。万万没想到，这竟然是小男孩的陷阱。你过来啊！突然猛虎扑了上来，小男孩子一转身跳到了一根藤蔓上，但猛虎就没有那么幸运了，因为枯树干根本负担不起它的重量，猛虎被跌倒在火堆里，小男孩成功了，但森林的火势却越来越大，危险还在继续。这时森林的守护神大象出现了，他们将河流引到了下游，成功的浇灭了大火，森林也终于恢复了平静，小男孩将永远留在森林，保护这片他最爱的动物们。男人一觉醒来，居然发现自己的床被淹了，他赶紧打开灯一看，整个宿舍都被淹了，而且水位上升极快，他们都来不及反应，海水就把他们淹没了。大卫赶紧去开门，可门却被锁得死死的，而他的同学都纷纷拿下花洒将他们插进马桶里试着呼吸，但这不就是在等死吗？大卫一看门是打不开了，他赶紧向后移，这房间一定有办法出去。危急时刻，大卫靠着单身30年的憋气功力找到了一堵单身玻璃，他狠狠地拽住把手，然后再扎实的马蹲，用尽浑身的力气去砸玻璃，一下两下三下，终于他成功了，所有人都被救了出来。你绝对想不到，这居然是一项残酷的特工考核，如果不过关，等待他们的不仅是被淘汰，还有死亡。而第二项是高空跳伞，没想到这考核还有这么刺激的。就在他们 happy 的时候，教官却告诉他们降落伞只有5把，他们有一个人身上的降落伞是坏的，也就意味着这个人必死。大卫提议几个人手拉手来降低下降的速度，但总有恐惧的提前打开了伞，不到一秒又一个下一个，最后只剩下大卫和小美了，两个人相互拥抱，信任彼此。在快落地的最后一刻，大卫打开了小美的伞，他们成功了。而这轮考验的不仅是要彼此信任，还要绝对的服从精神，因为大卫的降落伞也是安全的，但他始终没有打开。而第三关更恐怖，大卫被绑在铁轨上，一辆火车正在飞速驶来，他要在5秒内逃脱，可根本没有人能做到。突然是一个机关，他会保护大卫，就是让他不仅要团结队友，还要相信组织。最终大卫成功的入选，他也将开启他王牌特工的奇妙旅程。这女孩好像发生了变异，她仔细一摸，后背居然长出了一条20来米的大尾巴，这可把她吓坏了，她赶紧用剪刀去剪，但尾巴比钢筋还要硬数倍，女孩根本剪不动。没办法，女孩赶紧去超市买杀毒药膏，结果回家一涂，尾巴非但没有消灭掉，还自己动了起来，好像要说话。更恐怖的是，随着尾巴一天天的长大，女孩好像有了超能力，只要有人欺负她，这个人就会倒大霉。一个小黑妹偏偏不信，还故意撞到了她。好了，没过一秒，她就被狠狠地摔到了地上，手都被擦破了。但黑妹不知悔改，还记恨起了女孩，趁着学校的篮球课，故意用篮球砸女孩。更可恶的是，她还叫所有的同学都欺负她。懦弱的女孩根本不敢反抗。这时闺蜜跑了过来，本以为会救自己，结果闺蜜为了自保，也狠狠地用篮球砸了女孩。然而她的报应也很快就来了，女孩恶狠狠地一瞪闺蜜，闺蜜的鼻子就开始不停地流鼻血。女孩非常诧异，但她并没有意识到尾巴的能力，还特别害怕别人以为自己是怪物。直到这天，一个男孩找到了她，说自己特别喜欢女孩，想要邀请她去自己的舞会上玩。天真的女孩答应了她，但她做梦也不会想到这是一场骗局。女孩刚进舞会就被她的同学和闺蜜编排，女孩一生气，同学就开始拼命的咳嗽，画面恐怖极了。最后女孩就把男孩带到了一处野外，就在他们准备游戏的时候，男孩就开始流血死了，女孩害怕极了。就在这时，闺蜜给男孩打来了电话，女孩这才明白一切，原来是闺蜜指使男孩来欺骗她的感情。而尾巴意识到了这一切，惩罚了坏人，所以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请一定要告诉父母，因为父母是最爱你的人。这个1年前的野人已经10天没有吃饭了，为了不被饿死，他必须提前吃到族群里分的肉，于是他一把扯下了前面野人的一打头发，硬是假装不是自己干的，这可把野人疼坏了。阿强就趁机告诉他，是后面那个。
果然这个傻大个会错了意，一个棒槌就锤爆了阿强后面的野人。他不仅成功的挑起了一场争端，还趁乱跑到了两个人的前面。可这队伍太长了，短时间他根本吃不到肉，他都快被饿死了。族群每年只会分一次肉，如果吃不到就不会再有吃的了。为了能得到小鲜肉，阿强更是想尽了办法插队。开始的时候他还很谨慎，只是拍拍别人，趁机钻到别人的前面，然后再点燃别人的头发，制造各种混乱。看见不好惹的，他就拿出自己饲养了几千年的小花蛇来咬他。中了毒的野人引起了不少人的围观，阿强则趁机跑到最前面，眼看前面有只大狼狗，阿强也是拿出了价值一亿的化石骨头就抛了出去。忠心耿耿的大狼狗带着自己的主人就发财去了。这时他好像发现了什么东西，于是他拿出了个大海螺，居然来了几只大雕，还准确的把他前面的野人都给抓走了，就好像他养的一样。这还不是最狠的，更狠的是为了插队到最前面，他还装起了孕妇，看样子就像快生的样子。阿强跑到了最前面，眼看就要拿到新鲜的肉了，啪叽，肚子掉了，完了，这下可完蛋了。你敢和这个男人比懒吗？他起床需要躺着，刷牙需要躺着，上班也需要躺着，就算楼梯把屁股磨秃噜皮了他都不起来，就是要趴着下去。平时能用滚的他绝对不站起来，草地上滚着前进，马路上滚着奔跑，就连进地铁刷卡他也要躺着进行，顺便还能在地铁上补上一跤。他从来不在乎别人的眼光，就是肆无忌惮的躺平，就算破天荒的抬起脑袋，那也是因为自己太渴了，躺着实在喝不进去。就这么懒的人却有个躺赢的人生。他来到办公室给自己点了杯咖啡后，就随便来到了电脑前，轻轻用力一点就立马赚了200万，和领导谈合作就随便一按就完成了一项1亿的项目，获得了几百万的佣金。下班后男人就直接去 happy 了。咱也不知道怎样才能获得这种躺赢的人生，但还有一种躺赢你绝对没见过。这个乞丐已经10天没有吃饭了，本以为这就够惨了，可突然他的脚又被扎了个大口子，可你相信吗？惨到极限就该反转了。就在这时，一双价值100万的鞋砸中了他，乞丐直接就穿上了它。好合适，原来是楼上的富豪正在和女友吵架，女友又把男友的衣服全部丢了下去，乞丐也是不客气，脱掉自己的旧衣服就换了上去，那简直就是量身打造。为了符合衣服的气质，乞丐又给自己清洗了一遍，万万没想到这么帅，得到女人下来一眼就被男人的魅力迷住了，女人还把豪车也送给了他，这乞丐摇身一变就成了富翁。所以如果你觉得你现在太惨了，那么再坚持一下，你的好运就在下一秒。